继续呢，同样还是来自台湾的消息，我们带您看到的是台湾台北地检署在星期二起诉了去年太阳花学运的119位参与者，包括了林非凡、陈威廷、魏阳、黄玉芬等多位学运领袖，他们都分别被以煽惑他人犯罪、无故侵入他人建筑以及违反集会游行法还有侮辱公务员等不同的罪名起诉。那么北检呢，原先是起诉118人，后来呢是更正为起诉119人。到底起诉行动引发了哪些反应？当局又可能会做出怎么样的判决呢？我们下面为您继续通过电话连线，请遭到起诉的学运领袖之一黄玉芬来谈一谈她的看法。黄玉芬小姐，你好。你好，主持人你好。感谢您来到美国之音啊。当然，我们要谈到就是说被起诉，很多人说这是预料之中的。你的看法呢？接下来的行动会不会邀请律师团来为这100多位人士进行辩护呢？因为由于就是在3月一直到4月，整个运动结束之后，其实台湾的司法改革基金会，就是司改会那里已经有筹组，就是一定数量的义务律师团，所以我们也是不断的告诉，就是所有被传唤、收到传票，或者是包含在礼拜二被起诉的人，如果还没有律师的话，其实都可以联络司改会那边会安排义务律师这样子。是玉芬啊，我们要继续看一看，就是在太阳花学运发生的同时，不可否认啊，也有部分的民众对于学运学生破坏公务或者占据立法院的做法，他们并不赞同。那你觉得法院在这些考量之下，可能会对这100多人做出什么样的裁决吗？这个当然，其实因为接着都是这个司法程序，我并没有办法就是直接说出，就是没有不太能预测或者是干嘛的，但是应该这么说，就是今天当我们进去的时候，我们其实是在一个就是用尽了所有一切的合法的手段，包含报纸投书、集会游行等等的，我们也去参与了公听会。但是事实上，在台湾当时在三月之前的，就是去年三月之前的整个现况是，台湾既有的执政者并不在乎就是人民的诉求以及声音，那也因此最后会在18号那一天就是采取了这样子的手段，因为在那样时刻我们就是认为只有以实际最直接的行动，然后你直接进入到那个应该属于人民的场所那个场域空间之后，执政者才有可能真的去听到你的诉求是什么。那事实上后来也的确是这样。是，那事实上在这次的整个台北地检署的起诉当中，我想就如同很多人，包含黄国昌老师，然后包含陈维廷等人，昨天也都有回应说，我们其实都会承认我们的确做了这些事情，但是我觉得今天当法律在判决或者是当法官在判决的时候，你应该放在一整个当时的情境脉络来看，说到底我们这些人为什么会做这些事情。那我们会承认我们做的这些事情，但是我们不认为那是罪。对，那当然还有在这次的起诉名单当中有一点还是蛮，因为其实在整个高达119人的名单当中，有将近80%的人都是在行政院那天晚上，因为行政院那天晚上翻进行政院，然后进入行政院的建筑物而被起诉。但是我们同时也要说，如果大家还记得的话，也在那一天晚上，就是有非常多的警察执法过当以及暴力驱逐的行为，那其实有非常多的警方的脸孔在当时都有被拍摄下来，但是一直到今天就是地检署并没有起诉这些警方。那我们要问的是，今天地检署因为我们进入了立法院、进入了行政院而起诉我们
我们其实是接受的。那但是我们希望今天台湾的司法可以以同样的标准去起诉当、对，去起诉这些执法过当的人警。那么你们是不是有做好准备？如果今天判刑是有罪的，那么所有的这些学运领袖是否已经做好了心理准备呢？因为其实昨天才发生的事情，所以大家也还没有机会讨论到这个。那我们目前是希望，就是还是持续的希望可以跟台湾的整个司法里面执法人员，或者是整个司法制度去声明我们的行动的主张。是玉芬，最后我们30秒左右时间，我们来看看民进党主席蔡英文，他也在他的脸书上啊，他说如果说追求民主是一种罪，那么我们通通都有罪。而且他还把太阳花学运和当年的美丽岛审判还有野百合运动的图片结合在一起。那么另外我们也看到台北市长柯文哲，他也说他呼吁这个马英九总统要从历史的眼光而不是治安的事件来看待太阳花学运。你觉得最终历史会给太阳花学运什么样的一个定位呢？这个其实我不确定，当然因为现在事情还在发生的当下，但是我想这是全体台湾人民都非常，这其实是很多很多人，不止今天这些就是常在报纸上看到的人，或者是这119人，因为其实整个当时台湾几乎就是全部的台湾人都在为了自己生活在这个社会的处境当中，他们试图表达出自己的声音。那我觉得不管怎么说都是非常重要的一次台湾人民自己的自主意识跟民主的展现。好的，我们非常感谢，这是台湾太阳花学运的领袖之一黄玉芬接受美国之音的访问。